明晚八点，以家人之名。我找你们老板贺梅，我我是他一个朋友的儿子。你当年去深圳的时候，说你安稳下来了就回来找我，可是为什么后来写信回来说？ 我当年去深圳想的太好了，我连自己都养不起，怎么养孩子？所以我就是累赘了。我我也是个成年人了，我也有自己重要的家人。从前你没有养我，将来我也不养你。这你放心吧。 我有儿子，我不用你养，好，那就好。你生我一场，我很感激。以后路上遇见，就当不认识。子秋，我生你没养你，是我对不起你。 如果以后你有什么困难，还是可以找我帮忙的。